没有哎、欸，那吃烤肉就好了。牛排跟烤肉是不一样的东西。要接任务是不是？抓！那跟我攻击帮抓五个就好。还是不会玩。一人开发 VT 模拟器，这是什么东西？什么是 VTuber 的模拟器？你问维杰，维杰有玩。那个好玩哎、欸，那个超现实。好、哦，刻字化自己。那边脏话连篇，没有脏话连篇，就讲话特别多而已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大量的粉丝订阅为目标。啊、上次那个模式啊，30块，看超便宜的，要不要买？应该我看一下，我再看。我们想说把那个拿来丢直播，然后拿来录，结果他妈的里面全都是风的声音，也算了。而且我仔细录了之后才发觉，我这麦克风音质真的烂到爆炸。你看我就跟你说呗，你终于知道了，就那个多烂了啊、哦！对呀、啊。Yeah, 你们有人要买新耳机给我吗？我11月生日哦。好啊，那我买新耳机，旧耳机给你。oh, 不用了，我顺便把我的旧耳机送给你啊、哦。你不是快生日吗？我马上送你。好，威姐送你啊，送你一个耳机啊。哇，入耳式的，线接的够长，谢谢。看进去，线最起码3米，谢谢。干，干米你要接哪里啊？那我送你199耳机啊，199就用单耳式的，这样子打6就听就不知道他从左边来，从右边来了。地下室有人啊！地下室的，地下室，地下室，地下室应该有一个包。我现在被追杀当中。Nest found by React Squad。有啊，戴尔罗斯。我看到人了，我看到人了。有个戴尔罗斯，他在追我，他在追啊！算了，我。哎，小心、啊。不要是被外装。地下室来，我去楼上。地下室躲这里。我去楼上，我还是要一起去吗？来啊，一起啊！一起要分还是分开？跟着之狂啊！哎、欸，里面有个，里面有个，左边有个，左边有个，啥啦？他、啊、还敢皮啊？看你俩嘞！有人了，干嘛还跑进去？啊，左边，我刚才看到左边那个，我想说是志广的头。没有啊，我没看到啊，我没看到，我没看到那个啊，没看到另外一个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魏总，魏总，哎、欸，你们炸的东西？我只有我没有炸的，我只有。那魏姐呢？魏姐，你有炸的吗？没有、欸。你就在脚下，这个脚下是纸的，你可以把它炸掉。要不然直接穿用穿的看看，用穿的看看。你直接穿。哪一个？对。哦，再旁边一点，再旁边一点。你打到铁，你打到铁了。你要听是铁的声音还是那个木头的声音？我看有没有那个什么什么鬼啊？那不行不行，小心旁边那个将会跳起来啊、哦！这里有人，这里有人，这里。威杰，你旁边将会跳起来啊、哦！对，那小心的地方。来喽来喽！对，下面可能会有人会跳起来。来喽来喽！你不要下去了。没有没有下去。你就来射啊，然后位置来守啊。哎、你射我看我看。哎、欸、你看他不能这样。哥这边是铁的。哦他是横的，所以你要横的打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你要找那个西风。哎呦呦呦呦呦呦，走碎。漂亮。我另一个包不在哪里。走上。左边死掉了、啊。这里威姐。他、跑掉了。另一个包在哪里啊？在二楼。那个要进去哎。那我们就进去啊，不然怎么办？走啊，威姐，我们直接进去。走那个，走，威姐，你走楼梯的右边，啊，还是你直接走楼梯上去？啊，他蹲在那边也太久了吧？他往下跑。来了，好多脚步声了，好可怕。来喽。上楼了，看要不要接住。后面，啥？两班人过来，丢刺啊！还有刺丢进去啊！啊，完蛋！哇！到他！哇、哦！啊，你往后跑啊！你不要射他，你往后跑就赢了。他们会死在外面，对，他们会死在外面。哦、oh, ，no！ 你们死太快。
快，你被撞倒了。哦，那个死太快了。要换了，换一个，换一个，我换一个头了。哦，好棒！这块换一个头。我也拿一颗。一个。是吗？没有。对，没有，没有。我也拿两颗。没有了，没有了。我没杀到人。没有，没有。你就打残。可恶！没事，你比周斌强。不用太伤心。周斌怎么不讲话啊？他不用说话，他拒绝与队友沟通。OK， 真没劲儿啊！怎么讲话、啊？真没劲儿、啊！啊，就在这里。哦，要守吗？这里守了没什么屁用。真没劲儿。这里好像，这里如果他们会打，守就没有意义。会打的话，收这里。来吧，收另外一颗吧，还是收这个。React protocol, no objectives and neutralized. 我在另外一颗这边啊。React squad has control of cameras. 哦，楼下有我跟左边。我在楼上。没事，左边那边就给你了。我都看左边想走了。另外一个靠队友了，这边手术被撞了一个洞。志广那边啊，志广那边有一个，撞他！我没有撞啊！啊，没了。刚刚没有撞，我刚撞歪了。好、哦、开心。赢了，赢了。哦，他在这了，在哪里？在楼上。是 A 点还是 B 点？他在跑出去，地上很多东西要左边。哦，他炸吗？小心被炸啊、哦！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可惜，哎，没杀到啊。来、啊、看我干嘛？啊，看我干嘛？他镜头看我干嘛？我在玩那个楼梯呀、啊。他想看你、啊，他觉得你比较帅呀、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哦，接触到表面就会把我脱手，并且可以摧毁防弹装置。啊、那个，手弹，爆破型弹药，手弹。爆破炸药，我会带爆破炸药。那个造型，我大家都有。没有啊，那个是只要有现在这个魔术，只要是羽泉那个人，他就这样子，固定的，他就是有那个造型。哦，为什么大家都有那个造型？这么神奇，神奇小卷毛。哦，那个还不错看，结局蛮感人的，还是。对啊，对啊。没看过，很多美式卡通其实都蛮好看的，蛮感人。哎，干掉下来！哎，我都卡住了。找到了吗？好吧。二楼。两个包找到了吗？二楼我找到一颗，另外一颗包在哪里？不在一楼，哎，另外一颗在一楼的，没有问题。它有规律，另外一颗一定，哎，是另外一颗在底端的，是吗？它会有一个规律，是随机啊？没有，不是随机，它会有规律。它是会有选项啊？哎，等一下，哦、那个 B, 对，它自己选才对。B 点，它都选项啊，不是 B 点包在哪？还有一个没找到啊 ！B 点包在大门口那个旋转楼梯上去那里。那另外一个应该就会在 B。有人在这里，一个。
圈人楼梯那个怎么打、啊？被他爬出去了，自动爬上去，被找到了。另外一个地方。上面，上面，上面。真真，找到找到。那个在那个楼梯，就是车库那边。好可怕啊！好好，差不多要下去打，打打打，在那打就好。我靠，中靠背！哇，砸掉了！大力大力！前面是这种，去中路，去中路！啊！啊！啊！我手枪把他打死哎、欸！不是啊，我那个。我感觉我在拿 B2020 我正要下去的时候，你们就把包打掉了。然后我要上去的时候，直接就到了，对吧？没有要通知我一下，我完全在状况外。沟通一下，沟通一下，沟通一下。二楼，那包啊，那包打掉了，沟通一下。把，我刚想要直接绕楼上，哎。老板、那個，他直接到楼上把他掉了。那你把我发疯下 ？No， 真麻烦。你要杀几个？我不会。你要杀？我忘记怎么弄了。哪里？他楼上。你来敲敲敲！我要开始。好，变好手。啊！我这边不好守吧？另一边啊，另一边比较好守啊。另一边好守、啊。那、我去另外一边啊。这边忘记吗？在这。哪里啊？六上面。那六车子。哎呦！他们躲桌底下，我抓不到。机车。左边还有铁网吗？那边丢一个，还是没了。你要铁网吗？你要铁网吗？没了。可哪里要铁网？这里啊。它单吃也很好吃啊。对，窗户这里。白痴哦。Objective assessment is complete. 哇，那个是没办法守的。破坏了。哎呦，他们专业喽。哎呦，感觉这里会被射哎、欸。可以躲桌子后面。哎，被射到了！被射到了！这里。我靠！他们进来了！抓到，抓到！没抓，没对，他们进来了，地上很多刺。我靠！专业。你脑完了，要输了。我靠！他们专业攻击点耶！天。不行。狙狙。不是啊，他们怎么射到那个包啊？我不知道，他就蹲在那边就射到了。为什么？他从底下往上打的。不是，他正面，正面站。正面。嗯，刚刚不是守在那边吗？他怎么会？他们怎么进来的？他那里有一个门，因为队友是守在另外一个点。我以为他要躲在那边，结果他跑掉。
然后我就守不到了。那边如果站一个人，他应该是打不到的。你杀五只、欸？我靠，没理由啊！我想我刚刚在守那两面窗户、啊。你肚子饿了是不是？要命！就想吃。我管了，挂了挂了。我没讲话，我没讲话。再下一场吧。我不管你那任务是要杀几个人啊？五个，进攻方五个、哦，防守方不算。我要进攻方、啊，只有进攻方才算。麻烦死！那我才杀两个，我才杀一个。我好像只杀一次，就我没杀，我没有在接任务的。我看任务哈，我看我有没有任务。我没有在接枪，哎、哦，我杀三个了。好强哦！活动中歼灭五名防守者，歼灭五名防守者，所以我们是要进攻方才算。对 ，OK， 这个时候进攻方才算。没关系，我已经杀三个了。没有办法，哦，又是防守方，我解任务啊！别闹，再冲出去抓人吧，最麻烦。有些反，我不会啊。上网找，赶快把它学起来。为什么是拿我的手机上网找？每次进来都一定要看一次动画，真的是很可惜。我觉得他应该设定成看过一次，不用再看。可以选择跳过比较好。对面包我会打，会打的话我就不想守这里，因为这边从上面就可以打，往下打。哎，志广，刚才那里有一个那个车车。啊！第二个轮在哪里？楼上是？楼上，楼上。帮我顾这边，帮我顾这里。喂，薇姐，你顾那边，我顾这边。他们好像要进来了，好像要进来了，好像要进来了。他们在看，他们在看。哎哎！哎，他们打得到。他们从哪里打的、啊？这边呢、啊，他们没有。他们在这里，他们在这里。这边有一只。我提升我自己装铁板。小心，小心！那边没有装铁板了、啊，被打到了、啊。哦。哎、欸，没有装起来、欸，完蛋了，还是被打到。哎、欸，左边有一个。有一面墙要装铁板，要不然会被打到。哇，继续！很感人啊！我站在池上面不能冲刺哦。靠背，不着急，我的按钮没有反应。我哪知道？我刚才转到你了。靠背。哦。
我靠，没刀到！我靠，对面都专业的，对面都没有哦，那根本没有人，没有人去封墙。Oh my god！攻击换攻击方。抢逃啊！抢逃时间。我还差两颗头。我有没有海力？厉害！厉害！小车车啊！为什么小车车可以跳？厉害的小车车！别克啊，好多！二龙一颗，开二龙，啊！破了吗？还没，啊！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，不要！不要地下室那个。防守很森严啊，戒备很森严的。二楼在哪里？所以我们先打二楼的吧。我要跟着狗。哦，冲进去！哪里有？猛哦！抢头！干！后面有一个，哎呀！耶！另外一个蛋蛋在楼上，今天都是协助击杀。你们要跟我去？拿不去，算了。你先，你弟，我不要。然后再那个，我直接上去。我来了，我来了。有鬼吗？哎呦！完蛋！快射！放我进去！我踩到边他那个烧不死啊，根本不会痛。真是的，射不动。那个到底怎么射的？对，待在旁边哦。对对对对，你小心哦，他躲角落。挖躲角落，搬一块，搬一块，没有看到啦，我怕啦。好嘞，没有，开玩笑。哎，前面，前面，前面，完了。你输吗？剩十五秒，完蛋，要输了。这边下去，这边下去，哪里下去？刚刚那个铁墙下面，那个木墙里面有人。哎，被撞倒了！死啊，他死了！来不及了！可以叠那你刚那个白色的墙可以叠翻下去，为什么？哪一个白墙？你刚往前撞到那个墙？我被撞爆的那个吗？你撞爆的时候，你不是螺圈容易下去吗？对啊，中间可以叠下去。旁边那个可以叠翻下去。No！ 我拿一颗头，拿一颗头。为什么？我拿几个？ Why？ 我也拿一颗，我缺一颗。Why？ 我两颗都是助攻。我快完成了。我懒游戏，最难玩一天了。
没有好好的杀死人过。可以吗？不知道，难说。看位置在哪里。嗨嗨，靠北，这边封墙喽。这边这边。对对对，这个要封墙。OK， 那个。这边不好守，不好守。我被封了哈！哎呦，这么准！我被扫到了。干，我找不，我打不到那台车啊！不要打了哦，有点威胁你了嘞！他在挑衅我。好烦哦！好气的，要有点耐心，知道吗？A nest is under attack. 哇，被开了！被打蛋蛋喽！没辙，啊，那被开没办法，那被开洞，开了。另外一颗是在地下室，是？对，在楼下，在楼下。哇！来了，左边。哎、欸，碎碎碎，回去回去。一次三个哎、欸。好气啊！我真是。吃吃哦，吃吃哦，左边你会被吃吃死哦。我觉得吃吃好强哦，这个吃吃。他在乱射是不是？哎，没有看到。他在乱射啊！他在射大颗的。这里，来这里，来这里，来这里，左边会死，左边会死。冲啊，左边！冲啊，左边！身法，身法！快一起！我也快。左边身法，身法，左边身法。他也很怕你。吓死！这广东给他压力。地上都那个啊，地上都扩建啊，把他赶出去。赶子弹，哎、欸，不错，不错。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再杀一局，再杀一局，可以，大杀四方。左边那个脸，你。Oh my god. React is drumming for protein threats. 对。好像在一楼。一个在二楼。
应该有一个在一楼，被抓到了，操！没有哎、欸，在哪里？地下室一颗啊，那还另外一颗嘞？二楼啊，应该在二楼。哎、欸，不是我飙到吗？没飙到，不是我，在楼梯上去那个讲台后面。哎、欸，我刚不是我飙到，奇怪。行，我丢这只，哦，碎哦，左边有头了。我找到了，在那个我们刚才守那个点。我操！从后面跑出来啊，这么屌丝！你要在走里面吗？还是走外面？慢点！大路窄。在一楼的是吗？靠边，后面！看他从那个洞跳下来，靠边！前面跟后面都有啊！啊！他直接从那个洞跳下来，我还真的没有注意到，我靠！一楼有一个，剩 S 啊，没人啊，剩他了，我们现在 DC 里面也全挂，对，全挂，剩他，剩人路人，就看他胆子够不够大了。拿要碰我七针嘴，对他刚从他那个拍那个洞跳出来，靠北，干，真是我几百人。20秒以内应该有机会可以射掉，20秒可以，要不然我没有人，但他我觉得都会守在那一颗上面的。对对的，这边可以投射。哎呦哎呦哎呦，这边之前自攻我抓到，白痴，他应该往外跑的，白痴不往外跑在冲山峡、啊、他不知道，可是他知道，可是他正好好了、欸、没啦，外面去爆怎么防守发啊，唉，那就没有办法了，就防守，就比较衰。这世界就这么不公平，早点习惯吧，唉，邪恶的世界荼毒了我们。哦，好了，我想尿尿。去，去尿。好，去尿。我们死定了。感觉这边楼下要守啊，楼下，敢不守去楼上啊？楼下要守门口啊。是不是守门口？因为不知道他们会打。回答就没有意义啦，回答的话还好说、啊、回答的话他们应该从上面挖一个洞，我在这里哦，有没有问题？
家有我的楼下，我是姑且稍微顾得妈的。我快死了！我靠，被偷了！你被杀死了！嚯！你跟谁？办公室外面有一个。你跟谁在楼上？路人吗？我自己而已。啊！我看路人在哪里啊？没有，他没有到这。是往这里左边、右边有一个。对对对对。中了！回去！外面有人，外面有人，外面有人。对对对，哦，里面也有，里面也有。我信，我信，我信，对，没有用啦，要跑几点，能跑点都不知道。没办法，我那守不住啊，我看的点太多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光我那边就三个人了，然后一个在外面，两个进来，然后我杀掉一个。日本在干嘛？我不知道。好了，时间很多，我去尿尿。嗯，欢迎。罗宾，你前面那个洞好像鸡鸡哦，果然是真相。你自己来左边这边看，没空，我帮你截图来左边看过去。我忙着蹲点，没空。好，等我，我去弄。刚才跳不出去了，生气啊！他们是没有进来，是不是？剩20秒，20秒没机会了。看他们都不进来，怎么怕？看他们不进来，你看看，这个你看，滴滴，左边看那个人家滴滴，回去回去，回家回去，回去！哇，有看到吗？看到左边那个头吧？左边什么？罗宾，那个我不知道有截图吗？那个什么东西没有像鸡鸡的，我就看到米老鼠而已啊。米老鼠，米老鼠啊！因为他刚刚被挡到的时候，看那个很像长长的一条。对，是米老鼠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都没拿出。那不是米老鼠吗？米老鼠，你看有没有像米老鼠？哎呦，哎呦，就比较像米老鼠，我觉得它底下太短了一点。你说的是蜡笔小新的，我还相信，对不对？蜡笔小新，蜡笔小新的，小新的弟弟，太好笑了。OK， 啊，你思想龌龊。我家做的给你看。靠，是我做的。妈的！好啊，好啊，那有什么问题？可以带你把人杀光那种吗？不行，没有啊，我等下帮手帮在做啊。靠背。光去楼上，然后去楼下，害羞。哎呦，我听到声音了。我、欸、在哪里？靠边，臭肉块。楼上有一颗啊，楼下没有。这里地下室，地下室标一下。我的车没了。对，得到。车没了。地下室这个网不是说很好打吗？小心啊！小心有鬼啊！我还差一个，交出你的头！他从窗户跳出来，后面，后面，靠边！他从后面跑进来，跑出来，干死！干专业，我靠！爽赚呢，天哪！哦不，被抢走了！是，你三个，转，完蛋，另外一个，完蛋！快跑，快跑！晃点呢、欸？快往这边，你要一条？晃点！前面一只，还被吃，志广就是看他被吃。靠背，我点头喽，剩下都你的，没人跟你抢了。你心脏很大颗呢，我看到他我一定跑。靠背，就蹲在那里。
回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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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十卡，我是喂，这关快完成了。瞬间收完三颗头，是是是，一晚差三个、啊，你剩最后一个，你剩最后一个，没了，是吧？解完了，哦，解完了，没有吧？解完了，我刚两颗而已啊。对啊，他其他是那个啊，防守防杀的。对，防守防杀不算，一定要攻击方才算。要不要去二楼？还是你要找他？也是你们，你们玩我玩啊。去那个、啊，去哇，剩一分钟了，剩一分钟了。啊、我用车，还是让我，还是让你玩？你要直接那个。直接冲了，直接冲了，给他换了。给他换，一挑一，不要被他，不要被他那个堵到就。我其实被直接穿吧。应该被封抢吧。上啊，志光！有谁？有谁？跑在哪里？前面，前面，前面，前面！在前面太玩你。他一直躲哎、欸。因为等他换弹，就是就可以冲过来了。等志光换弹，他可以冲。你看他一直跑。看胆小鬼耶！我靠。哇，志光追不到了。哇，输了！找他，找他，找他！刚不找，剩三秒嘞。都不到了。Operator infection risk critical。哎，我要躲在这里，躲在这里，靠！五颗头。哦，你五颗了。我刚几颗？你刚才杀两个还三个吧？三个不知道。是三个吗？因为我刚才在场砍两只就死掉了。就是三只咯，三只，对，三只，所以再你差一只。哎、欸，那我完成啦、啊。哦，你完成。不是说要杀四个吗？没有啊，三个。哦，你可以看到我还差一颗头。那个齿轮可以看任务吗？有上就上齿轮。没办法，烂东西，烂齿轮，摆那边不知道干嘛的，操！买什么？就摆那边不知道干嘛的，烂齿轮。啊，调声音而已啊。妈的，续不掉下 F 二就可以调了。去我的加 F 二，对、啊，我不行啊。为什么？会跳那个好友选单。React droning to locate threats。靠，没那平台的声音。这要怎么打嘞？变了。不知道，随便打。反正任务解完就没差了。我还差一个。就去赢一场啊。下一，等下杀到一只就可以了。要攻击防吗？没有用。我等下换。还有哪边？还有哪边该抢？花几级 ？React is in control of the cameras。哎，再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是再长一点，再长一点。哎，是，越干好了，干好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Nice。哎，你的蛋蛋歪掉了。歪掉。干，你怎么一边蛋蛋大一边蛋蛋小？不要抓距离，拼距离啊！我感觉一般人都大小蛋嘛。是，上面蓝点，上面蓝点。这个单子游戏稳跳啊，妈的！烂游戏稳跳。哎呀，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，你们俩更高了。谁呀、啊？谁射、啊？妈的，来我混蛋！应该到我这边，到我这里，到我这里，到我这里，在楼下。我在楼上，自己加油。好。哎，来楼下，飙一下，是啊，注意啦！干干干！啊！在这里，在这里。这么狂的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在干嘛？哈哈，在干嘛？太嫩了啦，这不是啦，是搞完歪掉了，搞完歪掉的机器。我耍动手吗？手抖了。真危险！楼去那楼梯。
回去！追打！网红回来了！他诱你，好可恶！哎、欸，他们很会诱敌。我好想抓他、哦，他屁股好翘、哦。很想打他一下，啪！然后说我不是 gay。我看薇姐砍人了，那个斗超大的。对呀、啊，多多。我告诉你，你从左边晃到右边，你就算你砍下去，他也没有范围攻击，好吗？啊，烂东西 ！SF 的刀都可以削到人。SF 的刀，他只是手抖了一下而已，那种感觉，好吗？这游戏对我不公平，太自瞄的感觉。我看，哦，我看，刚刚应该截图的，要看看让魏卓看看什么才真正的大丢。最后一条，差一颗头，差一颗头，就祈祷那个弹是在我们从外面就是可以射进去的地方。就被堵在那边射了。React objective found.好像那个耳朵，好像我车被抓掉了。真早。哎，二楼是吗？好像，有，频道，好、啊，有了。我去打 A 点，还打 B 点 ，B 点是那个比较难打的。去打 A 点。左边你是开那个洞的，你要不要陪我打 A 点？啊！左边陪我打 A 点啊！好啊。到那个，过来，走了。啊！你从顶楼过来我这里。好。打得到吗？打不到，太那个。我这边打不到，左边你要帮我开。哦。哦，我看错了，这里是起点。靠呗！我想说，我等你从顶楼走过来，我想说，哦，白痴哦，这里啊，这边要小心一点啊，这边有人蹲哦。这边到底他妈有没有人呢？打到！再丢一次。你看好呗！哎、欸，会被他们打掉。不行，楼上是残血僵尸，楼上是残血僵尸。哪里上去？我刚左边开。是啊，还有吗？你好吗？没有。那我完成任务。左边刚跟我开窗户的那里，左 A 左边。怎么办？丢个。60 seconds left. 我太弱了，可恶！应该丢他一下。A 点没了。A 点没了 ，A 点没了。那我听到他们在装那个。左边，前面是。你过来呀！哎，这里。别被他撞。小心！在你附近，这边，看他丢你们两个，剩两个、哦、啊，应该狙了。我、哦、后面，死我后面。我看，他把左边干了。左边那边，哇，没了。死亡那个蛋，不要蛋。对，差几个？差三个吧。No！
那看来那看来这下一场我们要再玩一场，然后我去当诱饵给卓宾杀了。没有啊，一个那个七针锤啊，我不会玩那一只，我继续玩我的，我继续玩我的大，蛮好的。我只玩七针锤啊，哪一只？垂直的那一只吗？它长得很像鼓那一只。啊，你说丢地板的那个？它没有，那个防守方是鼓啊，可是进攻方也有一个符号跟长得很像。好，那我等一下看。它可能跟海龙王彼得是亲戚关系。已完成核心挑战。耶、yeah, ，完成啦！完成啦！恭喜啊！讲话不能太大声，真的蛮麻烦的。OK， 好。讲话不能太大声。不想你们都可以，不想你们可以在家里的鬼吼鬼叫。哎呦！对，我不是你们，鬼吼鬼叫。整栋都可以让你叫。对呀、啊，叫到你阿妈上来踹门说：“哎、啊，你怎么了？”然后你还故意把门锁着。然后他说：“啊，不行！”你们看到一个字字，有没有？为什么？在威杰选威杰角色旁边，有没有？我这也是我说过的角色旁边。我走嘞。我走。拜。对啊，在那只马的右边，有没有？字字。马的右哦。我现在发觉，原来自贡选那只是西索，他扑克牌。看我的脸。那我跟着左边走。这是什么丢地板的？是？没有，他会，那你按下去，他会切换，然后他会射一个东西过去。啊，射过去的时候，如果有人走到那范围内，会直接被弹开啊。OK。就是防御那一块区域啊。可是呢，可是问题就是你站那边对不对？如果他先你触发了，你也会被弹开来。我也会被弹开，自己也会被弹开。对。可是要敌方走过去，他才会触发，你走过去不会触发。OK。如果他触发的瞬间，会把所有人附近所有人全部弹开来，这样子。没有在地下室。二楼目前也没有看到。应该在二楼。我看一下。在一楼。一楼啊，对，一楼。二楼没有，肯定有。两个都在一楼，还是一个？这里，这里。所以这可以装一个东西在那边就对了。他是用枪射，咻过去，然后就粘粘在墙上，或是粘在任何地方这样子。哎，左边这里。有了没？我刚才忘记换回来了。有了没？有杀到左边。哇，第二颗掉。再一颗，还有吗？再一颗。顾一下后面啊，他们很喜欢老贝，奇怪。左边，后面。死了！耶，三只耶，搞定！我当诱饵，卓宾杀人，顺利。哎，三只。对呀，卓宾一场就结束了。我感觉好爽哦，耶！自管出去玩，出去玩。大家四个一起跳，直接输。四个，有一个残血，不用怕。他差不多剩，因为有一个僵尸挂了，一左右。僵尸有打到还没打到，怎么轻的？我觉得没有打到，都打到刚。这个位置有点虚。啊，谢，他打不到哎、欸，那个打不到。
A 点负责一下。没关系啊，我们都死光了。死光了，剩下这里跟路人。哎呀，对不起，有一个人。我说我是剩一个血很少，剩一个血，那是残血，那是残血。这边走，这边走，冲！不信。对。对呀，你们都有杀人。你们两个都杀人。这残血啊，他被你们打残了吧？对啊，他被打残了。哇！哎，哇！干嘛？任务干那么简单就好了，干。每一场都这样玩就对了。他们刚刚应该也是在解任务才会这样玩，一直引诱人家出去。妈的，看他们狂跳出来，妈的个下水饺，看。他设定全屏，然后说：“哎，给解任务了。”看给解任务，这游戏有全屏吗？没有啊。有啊，有啊。我说语音呢？我说语音呢？没有。没有，不知道打字就好了。可是对面大部分都是大陆仔吧？我每次遇到队友都大陆仔，很麻烦。那你就打哥们，哥们，兄弟。嗯，想怎么玩啊，兄弟？这里怎么守啊？随便守啦，守就守。你们反正任务解完随便玩呐、啊，输就算了。老头的目的达到了，没有必要对他们追杀东追杀西的，知道吗？来到之光，他这里开门喽、哦！我来补枪。进来了！我该怎么过啊？太快了吧！哇，两个一起打，两个一起射我，被秒了、欸。对啊，被秒了。罗宾在一个转角遇到艾特，等一下、哦。好。对不起，晚了一步。对不起，晚了一步。好坏哦。玩了一步玩了，我真的没有注意到那粉弹。哇，破光光了！赶快去旋转楼梯，他剩一个人了。注意，你们这场carry哦！你别打了。我靠，你们这场carry哦！我靠，每次说他随便玩，然后都会打到carry的。对啊，干，就是我们刚刚不应该太认真的。没关系，任务解完了，随便打。对，随便打，随便打，输了算了，赢就赢了，爽就那个。你看，我带几千万，有带哈。哇 ，you don't know。怎么你在打什么？干我们这里，靠背，按随机下场。一楼吗？干吗？没有，我姐里面没有。我去二楼。二楼，我在这里吗？应该地下室了，感觉。有一个，有一只在二楼。找到了一个，可以。他刚不是我找的。没错。一个在一楼是吧？一个在二楼，一个在 B1。B1的我来。
看他屁股。有啊，我卡到门了。没有，他没冲出来，是我进去射他的。然后我卡到门了，所以他死掉了吗？他死掉了，他被我打死掉了，他被我打死。我看，你们去远远，我看一下后面，看一下后面。需要支持吗？需要支持，我就把人丢了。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左边点太里面了吧？干嘛？对哦，赢了啦！赢了啦！后面，后面，怎么算？输啦！哦，好猛哦！啊，楼上那个嘞，没有人去打。没走啊，薇姐。薇姐要跟着，薇姐要跟着。我突然被卡住了那个嘞。在前面，在前面，蹭他，蹭他，追他，追他，回去。喂，手打手打，差几耶？跑这么快，妈的！我地毯，我靠！我看到有人拿我手抖了一下，真是蠢下你，敢笑死！他吓到你冲撞了，你知道吗？而且还冲歪掉。哇，威杰大妈！威杰大妈！好爽、哦，薇姐，好胖哦！哈哈哈哈哈！你瞬间都胖，我六个头哎、欸！我第一名嘞、欸，我跟。哇，薇姐做的都是哎、欸，我去丢纸全部踩没有，因为狂加粉丝，狂踩就狂加哎、欸！我被完成了吗？完成了，对，那我要开了，我要开了，来啊！先按那个离开那个，先那个让小队先放在那里。三十，我一看我任务该不会跟他接完了吧？他任务哪边看？我看，按通行证，挑战里面。通行证，战斗通行证吗？战斗通行证，然后按挑战。挑战，那个巡猎。不是啊，你看一下有没有拿包，你就知道啦。没关系，要看他解完了没有。我谁要先？你们谁要先？恭喜！我现在在看之广。挑战，来先看我的啊，左边。啊，来左边，左边。完了。贪屌，他说无重复物品哦，好屌啊！来，还没有看到，他刚不是我什么东西吗？开，纸巾，哦，是的，金色的，错，啊，来来来，好丑啊！敢叫什么叫？好丑，好丑，超丑！没关系，至少我一个可以玩。很左边，等一下，我没看。哎、欸，左边按了，还没开。嗯，金色。哎、欸，金色。紫色。紫色。哦，有一个金色。我看，橘色。橘色底，还在逃。橘色。开了啦。开了啦。衣服还是头。你有保护色嘞！你们是一组的，换我了。我死，看傻笑。保安为什么？让我看一下。嗯，好了吗？我开喽。我怎么样了？你开喽。浪费时间嘛，都十二点多了。快点我。紫色。白色。都不。色他不会有白色，他最低紫色。你有得知哎？哎，看哪边哪？我不知道哪里，我告诉我一下。你开直播，这里吗？你按，不是啊，你按取消，你按取消，你按战斗通行证。挑战。哎，完成了。哎呀，我先开啊。哪里可以开？你按叉，按包啊，包，左边，哪个？左边，开始左下角那个。对。哦有哎、欸，你有两个哎、欸，哦、你上次跟这一次的都没开，开紫色哦，你们都金色开，都是我紫色操，那不是衣服就头盔了，头盔，你先冲，我看，再开啊，紫色，哇，你好太扯了，头盔，头盔，好惨。
这全是传奇。至少你可以买耶格啦，那个你看那只，那个蜘蛛网那一只，你按防御帮，有个蜘蛛网的。哪一个、啊？蜘蛛网，第一排，第一排，第一排。后面，后面，停，左边。蜘蛛网，对对对对，蜘蛛网。感觉好丑哦。你可以按下那个。要修。制服的。头部，头部，头部，头部啦。头部。感觉好丑。我的狐妖，你看都吓到人了，知道吗？好了，搞定了，爽欸！我管那个鬼子，按错，干老师，按到跳掉了，干，好了，有还要打吗？没有打就休息了。你们还要打吗？讲话吗？看你啊！我看我，看我啊！主要是看你，对啊，主要是看你。你要打吗？没有，没有要打。那就关掉了。你就关掉。Alt F4。